7:28来看国际上的重点讯息。欧盟四大成员国领袖法国、德国、意大利跟罗马尼亚高调访问乌克兰首都，而这一场历史性的会面也象征的大国力挺，也可能成为乌克兰争取加入欧盟的一大助力。另外泽伦斯基也特别感谢盟友现身相挺，他也不忘呼吁各国支援武器以及祭出更强硬的制裁，来协助反抗俄罗斯的侵略行动。这也是开战以来欧盟三大经济体元首首度走访乌克兰，另外四国领袖都表态支持让乌克兰成为欧盟的候选国。可是俄罗斯官员就跳出来表示反弹，表示这一趟出访毫无用处，更警告这几国应该要让泽伦斯基看清现实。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邀请您订阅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